最后一个内容叫做保热跟保冷，原则上只要热量不进出就可以保温保热或者是保冷，我是冷的，热量不进来就可以保冷，我是热的，热量不出去就可以保温，所以我只要隔绝热量进出我就可以达到保温跟保冷的效果，但是原则上你不可能完全隔绝，为什么？因为辐射需不需要靠物质？不用，没有任何东西还是可以辐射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不可能完全阻挡，但是你只可能尽可能的减少。第一个，棉花、羽绒这种东西，它有两种方式帮你隔热，帮你 保暖。第一个，它本身就是热的不良导体，本身热的不良导体，不容易把热传进来，不容易把热传出去，所以你的人在棉被里面热很热很热，的热不会出去。第二个是它里面很多的空气，尤其是棉花，有很多空气，空气也是热的不良导体，帮助你隔绝。所以那个棉被要蓬蓬的，空气多的才会比较保暖。所以古时候有一个弹棉花的工作，那个棉花棉被用久了会变扁扁的，这样的话那个隔热效果就不好。弹棉花让它变得比较松。那个古时候啊，我们学校那个中城路跟德胜交口就有一家弹棉花的店，不过这种店目前已经绝种，目前已经绝种。所以刚刚讲说，蓬松的棉被充满效空气，它空气的热的不良导体，它隔热效果就更好，更好就容易保温。然后这里就保温瓶，保温瓶就是这是古时候的热水瓶啊，古老的。你们现在家里的热水瓶都是那种插电的，会自动加热的，这种是古老的那种热水瓶。它做了几件事情，帮助我把热水保持温度。第一个呢，那个塞子啊，那个东西啊，就是用一个不易导热的东西来做，它可以防谁？防传导，它可以防传导。那中间有个真空的，真空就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可以防什么？可以防传导跟对流，可不可以防辐射？不行，不可以防辐射，它是可以防传导跟对流。现在有做闷烧锅有没有？膳魔师的闷烧锅广告说我是真空断热，还有一些的广告打我真空断热，因为真空就会防什么？防传染跟对流。但有些人他不是真空，他是塞了某种所谓的不易导热的材料，比起来应该谁比较好？真空比较好，真空确定不会有传导跟对流，你就算不易传导还是会有一点点传导。 OK，这样子。但是我这个能不能防辐射？不能，对不对？辐射不需要介质嘛，所以还是会辐射出去，所以我怎么办？我们说里面镀银，那里面很光滑，镀银反射，光滑反射，它会尽可能把热反射回来，不要跑出去，所以它减少因为辐射造成的热量损失，当然你不可能完全的阻止，你只可能尽可能的减少。最后是保温瓶，以前的古时候的热水瓶，所以就请你了解我用什么方法，然后主角的哪一种传播方式来达到了保温或者是保冷的效果。好，只要隔绝热量进出你就可以保温或保冷，那你如何隔绝传导，你如何隔绝对流，你如何隔绝辐射，隔绝辐射是不对的，要尽可能减少辐射啊，就看你要怎么样处理。 OK， 就是让你要了解的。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很好，请写课堂练习。